丢，别免到我这个鱼竿才顶下来，今晚呢 ？Hello， 老朋友，今晚又出来搞大鱼了吧？大鱼搞不到就搞小鱼。今天晚上是过来报仇的吧？是因为之前有一次夜钓，不是挨多高了一条大鱼吗？今天晚上是过来报仇的，隔了很多天我才过来报仇，一时都没有时间。这个钓位是比较远的，所以没有来哦。今天就过来报一下仇，看看能不能搞到鲶鱼的吧。很快就到月底了，还有10天哦，不到10天了，就几天了，就到月底就很难钓了。现在我的发觉晚上基本上都钓不到湖鲢鱼了，所以上次夜钓的时候才会钓料的啊。来，给你们看一下。今天这个位置，看到那个树枝没有？上次夜钓就是挂到那个树枝，还多高的。来，今晚的钓位就在这里了。今晚在这里用的杆子啊，胸怀挑战纪念版，2根都是3.6米的啊。完了，很晚了，才上去一条鱼。今晚太冷了，都没有鱼刺钩，很晚了，才上这么一条小鱼。给你们看一下，今天晚上烧网盖好了，结果静悄悄的，没有大鱼。咦？哦，挡脚鱼，还以为搞不到了，今晚，OK 不 OK？这才是正宗的土挡脚，赌哦！还想今天晚上过来报仇呢，半天都不来搞，难搞喽！现在钓了3个钟，才得上2条鱼。现在晚上太冷了呢，里面我都多穿了几件衣服了。再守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搞到。小鲶鱼，以为是小罗非呢。哎呦！哎，来一起来，连杆，这根是罗非，那根是小鲶鱼。哦，什么鱼？挡脚鱼，这条大了，这条不是赌挡脚了，哎。丢，别免到我这个鱼竿才顶下来，今晚呢？
我的够大这条金碗蛇。像这种情形，你们看到了害不害怕？偏偏游到我那个鱼竿那个竿尖那里，它就停下来了。我丢哪害的！我还以为今晚要实习了。钓了这么久，才碰到这么大的一条，今年最大的一条了。今年第一次碰到，平时天气热的时候都碰不到，今天晚上冷死了，现在反而碰到这个辣条，平时都碰不到的。现在太冷了，又没有搞，半夜了，哎呦，晚上冷的要命，哎，收了，太冷了也没有搞。看到没有？今天晚上就5条鱼，太冷了，都钓不了了。下个视频可能都不夜钓了。